冯兴华，国家级名老中医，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风湿免疫科教授，北京东城中医医院首席专家。曹伟，冯兴华教授学术传承人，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风湿免疫科主任医师、博士。欢迎冯老，又见面了。您好，又见面，又见面。两位老师请坐，欢迎二位，两位请。欢迎两位老师，欢迎冯老师，欢迎曹老师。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哎呀，哎呦，岳飞老师，您好。哎呦嚯，您二位都来了呀？这不是说好咱们一块儿进来吗？您这怎么先进来了？哎，冯老师好啊，曹老师好啊。哎，两位老师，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啊。这个，哎。我说你干嘛去了？怎么像那火车上那餐车服务员似的呀？哎呦，这让您给问着了啊！这不是过节了吗？对呀。咱们来，咱们不能像有些人是空着手来呀。谁是空着手来的呀？咱们得带点礼物啊。对，这就是今天我给咱们现场的观众朋友，还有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带来的礼物。这些个礼物呢，因为现在咱们大家伙都知道了啊，现在是秋季了，是马上就深秋了啊。这些个东西呢，都跟咱们健康啊，应该说是密切相关，有用的呗。大家伙生活当中全都离不了的。哦，离不了了，那又跟秋天有关系。对了，养生堂就是应景。哎，这个国庆佳节送健康，跟秋天又有关系。是。秋天主要有什么问题？我考考你，你又不是第一次来了啊。秋天有什么问题？秋天什么健康问题最集中爆发？秋天最大的问题就是有时候那秋膘贴过了啊。比如说现在就是一个秋膘贴过了的结果，是不是？现在就遇到这个问题了啊。这个除了秋膘贴过了，还没有别的？还有别的啊。就是肝。因为我周围啊有好些个朋友都感觉说，一到秋天呀，哎呦哪儿的反正全都不舒服。这口干舌燥啊，有时候还痒痒，咔哧咔哧得挠啊。反正就挠完就跟下雪似的，是吗？那画面感立刻就来了。您这说的也太不卫生了。反正就这意思嘛，就是干。您就拿咱家那桶装水就能够说明这个问题。怎么呢？夏天的时候吧，基本上您那个就是3、4天喝这么一桶水。这一到秋天了哈，基本上2天，基本上就得一桶水。老渴老喝啊。您家几口人喝那桶水啊？我们家那个两口人。这有什么好犹豫的？这有什么好琢磨的？是我琢磨什么呢？就2口人啊，就是2口人。2口人。问问冯老师还有曹老师哈，大过节的聊这个秋燥的问题，咱得说的这个有理有据。对，眼睛干，什么口干，这儿干那干，到底是因为什么？这个干燥，我还得说这个一年，从这个一年四季开始说。哎，这个气候啊，对植物、生物都有影响。春天花开了，夏天就是植物是茂盛，秋天就开始丰收了，就应该是这个燥。秋还有一个不光丰收，还有这个树叶黄了，落叶了啊，这个干燥了，那个叶子也黄了，到冬天寒冷。这个生物这样，人会不会有变化呢？一年四季也有变化吧？对。夏天你喝水喝多了吧，是吧？啊。夏天喝水也挺多的。也挺多的。夏天瘦一点，秋天胖一点。你出汗多了是吧？对。尿就不会多了，尿少了吧？啊，对。对。到冬天反过来了。冬天你就出汗少了。尿多了。是吧？是不是？对。这就是这个气候对人体啊，这个都有影响的。这个秋天干燥对人体也有影响。就是人也是大自然的一部分。也是大自然，人也会是有影响。也得顺应这40。是。这个秋天外边干燥了，这个人的皮肤啊就会干燥。这个水分外边水分这个少，体内的水分就会往体外去蒸发了。而且接触这个人的口啊、鼻子啊和外界的空气容易接触，所以说它容易口干、眼干。这是所说这个中医叫天人相应。天人相应。天人相应，这个确实是。您看那个夏天，有时候天热的时候，这皮肤上面滋滋往外冒油。对。这赶到冬天了，赶到秋天了就不行了，就得开始往上抹点油了。而且关键是好多人说了，为什么老是这个眼睛干啊、鼻子干呀、嘴干呀？因为这些地方跟外界接触的最密切，是直接就有关联的。所以一旦出现这些问题的时候，我们看哈，燥盛
则干，就一下子点题了。秋燥，为什么老觉得干啊？就是这燥得慌，出现这样的问题。但是往往呢，到了这个时节，出现了口干、眼干、嗓子眼疼，很多人还会说另外一句话，你上火了。所以我特别想问2位专家，这有关联吗？就是秋燥跟上火之间？也应该有关联，也有它不同的之处。有个火字边是吧？对，对。是这样的，我们中医啊要讲究，就是说古代的时候要说有6气，他把这个就是说外感的这些情况分成呢，就是风寒暑湿燥火，当它过度的时候就叫6淫了。那么我们说呢，就是外感6淫，内伤7情，是这么说的。但是这里边呢，就是风寒暑湿燥火里边就有2个燥和火，它们有一定的相似性，就是什么呢？燥和火都是耗伤人体的水分，津液少了。这种情况，所以呢，他们经常呢燥和火呢就容易，这边可以说干燥，那边说呢就理解成为上火，有的时候是这种有相似性。那么不同点呢，那个不同点是这样的。比如说我们要润燥，所以呢要用一些滋阴的、生津的润燥药，然后用一些甘润的药品。用我们中医来说，但是如果要是热症，大家都知道上火了，我就要用一些清热泻火的药、清热解毒的药，那就偏于苦寒一些。那么对于我们秋天的干燥呢，那最主要的，那主要就是要润燥，而不是泻火。听明白了吗？我听明白了呀，真的假的？真的，就是治疗方法不一样啊。燥呢就得润啊，火呢就得泻，是这意思吧？是。总结还行哈，总结特别好。但是呢，我就是有一个问题想问问您，就是我怎么能够自个儿准确的判断出来我到底是燥了呢，我还是火了呢，就上火了呢？好问题。如果要是这种情况下的话，我觉得也简单。比如说燥，大家知道干燥，皮肤干、口干、嗓子干。那么如果上火的话，肯定就有一些上火的症状，比如说我除了干以后，还有热痛的这种感觉，甚至于中医认为呢，就是热盛则肿，那你就会觉得有一些咽喉肿痛的这种感觉。那么更简单的口舌生疮，你已经有这个黏膜的破溃，那肯定就是上火，小便的黄赤这些都有。其实也挺好判断的。就是火跟什么有关呢？就是红肿热痛，是吧？差不多哈。如果说在发现咱们就只是干燥而已，没有那红肿热痛，基本上可以就润燥的方式。如果红肿热痛了，还有那个什么口舌生疮了，那就得泻火了。对，反正就是治疗方法不一样。对呀，还是咱们中医讲的那个辨证才能施治啊。厉害呀！咱俩都行。厉害呀，李然大有进步呀！真是从中秋特到国庆特，李然同学这进步，这得有这么大。这也没进步多少啊，这承蒙您夸奖啊。和润燥养肺，治不好的感冒咳嗽到底原因在哪儿？温燥凉燥究竟怎么辨别？国家级名老中医广安门中医院冯兴华教授和他的徒弟蔡博士做客养生堂，为您诚意奉献名老中医华秋养息之秋季痰燥。每种这个疾病之间的关系都很密切。我问你，秋燥跟哪个脏腑的关系最密切？就燥是不是跟肝有关系啊？大家支持李然说跟肝有关系的请举手。你看干燥吗？老这么说。哪个肝呀？啊，不是这个肝呀啊。哪个肝刚夸完你就开始？你等会儿啊，我来想想。谁支持跟肝有关系？你举手，还真有阿姨支持你。真有阿姨支持你。这阿姨不是外人，这是我二人。咱问一下2位老师哈，到底秋燥跟哪个脏腑的关系最为密切？这个燥主要还是和肺有关系。第一个中医讲肺主皮毛，这个皮毛这个体表啊和肺有密切联系。所以你感受了外邪的时候，它首先要侵犯体表，是吧？这是一个因素。第二个呢，就是这个肺啊，按中医讲，这个脏器特别娇气。肺为焦脏。肺为焦脏，不耐寒热，你不管是什么邪气，只要侵犯的体表，首先都往肺上走。就是很多人一说着凉了，我立刻就有呼吸道的反应。对，所以说中医讲那个肺为这个焦脏，说是有点外界的自然界的这个空气要干燥了，影响皮毛，然后它就会影响到肺了，影响肺就会引起咳嗽气喘这些嗓子干鼻子干。这个鼻子是肺的门户，咱们肺传气不能光用嘴传气，是吧？对，你除非鼻子不透气儿才用的啊。肺开窍于鼻哈。可以。
以呀，又说对了，可以啊，进步这么多了，可以。哎，我都没想到啊，还真是。这个古人把这个肺啊比成这个钟，敲钟的钟，一敲就响，是吧？一敲就响。所以这个如果是感冒了，这个感受外界的这个燥邪以后，就像这个燥邪敲这个肺一样，哎，它就会响。这个响是什么？就发出声音来。这个声音就是咳嗽，就是喘，啊。因为正常情况，这个肺啊，肺气应该是往下走的，这个气儿要往上倒气儿，是吧？哎，这气要往下走。如果一咳嗽，这个受到外邪以后有咳嗽喘，中医叫肺气上逆，就往上走。哎，所以中医治疗的咳嗽怎么的要让肺气要下降啊，这是，就是不能让它膨在这儿，只要这个一上来了，这基本上就出现问题了。对。哦。就是肺是不是升清降浊？对，也有肺，它也有这个宣发，中医讲宣发速降，哎，宣发速降，这个挺难懂。把这8个字也记住，你就可以进步这么大一块。这么大一块。行，一会儿我拿小本都记了啊。但是讲到咳嗽这个问题，咳嗽这个问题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请教过很多的医生，然后就是说这个咳嗽也分，比如有的咳嗽是感冒外感风寒引起的。有一些就是秋燥引起的，这也很麻烦。比如现在咳嗽的人就很多呀，你看越说越咳嗽。但其实我先谈谈我的观点。你的观点是？其实我倒是觉得这个倒还比较好区分。您比如说因为燥引起的咳嗽啊，它可能就是一种干咳，就这嗓子跟卡了东西似的干咳。但是呢，真正要是因为您比如说什么像刚才您说的是因为上火了或者什么引起的咳嗽，它可能就会伴随黄痰或白痰。你再演示一个。啊。就这个意思。大过节的，可以了。哎呦，我咽下去了。哎呀，晚饭时间，李然同学。哎，我觉得不舒服。这个当然这痰呢，它也分2种，白的和黄的。白的基本上呢就是风寒引起的，黄的呢就是上火了啊。哎呦，这回得正常了吧？厉害，厉害。看来真是没少看我们节目哈。对。区分寒热，用颜色来区分，性状来区分。然后这个咳嗽也是一样，他用了一个干咳和有痰的咳嗽来区分。来问问2位老师对不对？基本上还是对，对，是吧？是。这个秋天引起因为是干燥，它这个造成咳，它主要是以干咳，痰少，啊，这个吐痰吐的不痛快。就刚才他表演的那个第一个表演就像，有点，就这个，非常形象，卡了东西似的啊。对，是。如果有时痰呢，有痰多了呢，就咳嗽就吐痰了，就像你第2个表演的咳嗽一样。第2个我就不再示范了。别再示范了，又咽下去了。对。就像你刚才也举了例子，你说感冒分风寒还有风热。是啊。我们想知道这个燥邪，它分不分，比如凉的、热的这种？实际上这个秋天啊，这个初秋刚过去夏天以后，我们说立秋了，还有秋老虎之时，对。天气还挺热，啊，刚过了秋分是吧？秋分就是秋天的中间了，就把秋都分开2半了。到秋分以后，天气开始变凉了。过去讲一场秋雨一场寒。今年北京雨水挺多的。所以你虽然是都叫秋天，但是你个初秋天气就炎热。这个到秋末天气就寒冷，同样是秋天，说这个它表现出一个热一个寒的，我们叫一个叫温。秋天这个秋初这种感受燥，我们叫什么呢？叫温燥。秋末这个感受这个寒凉的这个燥气，我们叫凉燥。听明白了，复述一遍。就是以秋分为分界线。前面呢，就如果要是燥的话，还属于是温燥，因为有秋老虎。对，后半拉呢，要是再燥的话呢，就属于是那个凉燥啊。那这个温燥和凉燥有什么区别呢？中间还差一个肥皂，是吧？还得洗洗手，是吧？有什么区别？主要是你想问，就是说温燥跟凉燥引发的症状有什么区别？对不对？来问问专家。那我来回答吧。前半段的那个温燥啊，相当于我们的风热感冒，会出现一些什么情况呢？就是刚才2位主持人就是说的也都非常好。那么它就是说类似于感冒，秋天的感冒可以出现是呢，就是说发热、
是吧？有一点热象，发热、微恶风寒、头疼，然后呢有少许的汗。那么如果要是痰的话呢，那就是痰呢就是少干咳，痰少干咳。如果从舌象上，那舌苔是黄的，舌是干的，脉呢是浮硕。用我们中医来讲，脉是浮硕，这就叫温燥。那么凉燥呢，顾名思义就是我在燥的主症的基础上，那么加一些寒象，因为有外界的这个天人相应嘛，所以有一些寒象。那是什么情况呢？有些许差别，就类似于我们的风寒感冒，像恶风寒。那么没有汗，头微疼，然后呢口不渴，原来上次温燥可以口渴，这个口不太渴，然后呢痰呢清晰，清晰色白，那么舌头呢是干的，但是舌苔是白的，脉呢就弦，脉弦涩，暗如琴弦的那种感觉，所以区分来是这样。温燥的时候呢比较接近于热伤风，风热感冒，然后到凉燥的时候呢比较接近于风寒感冒，所以这也就可以理解为什么在秋天。好多人感冒之后特别不爱好，可能在某种程度上就是因为我们判断错了，所以治疗方法也错了，所以平时吃什么东西真的得注意。所以到底拿什么来润这个秋燥？李然这小车派上用场。对了，第一样，咱们今天呀给您带来了几样专门就是为了秋季润燥的这个应该说是食品啊，药食同源嘛。那接下来我就揭晓一下，好不好？咱们先把这第一个盖打开，3、2、1，准备好。准备好。什么东西啊？我端过来吧，端过来。你给我们大家准备的吗？对，这个，当然这个在现场让大家伙都尝尝，肯定是分不过来了。4多人一个碗底儿。对。李然老师。这个传过来，喝一口，递给下一个，下一个呢，递给下一个。哎，最后传到一大妈那儿，大妈刚要喝，说，哎呀，里边这个假牙是谁的呀？主要是要告诉大家，这是我们今天推出的第一款饮品。这个饮品的作用就是润燥，而且这个看起来颜色就是一个琥珀色，但里面东西不少，好几样呢。5汁饮，就是5种是吗？ 5种东西是老方子。5种东西。这个5汁啊，有什么？有梨。有藕。有荸荠，荸荠也叫马蹄是吧？马蹄儿。荸荠。还有这个麦冬，还有这个那个苇根，芦根也叫鲜芦根，对，鲜芦根，这个芦根也叫苇根，就是那个芦苇荡那个苇子那根芦根。而且我发现好些就是咱们这个配方里面，您看像什么荸荠呀、藕啊，都是水里面长的哈，还有这个鲜芦根啊，都是水里面长出来的生物植物。对，它这个东西都可以养阴，润燥，对肺阴啊、胃阴缺少啊、鼻子干啊、口干啊，特别这个5汁饮就挺好。我们看里面用到了梨哈，现场准备了梨。李然，你跟我说说哈，这么多梨，你最爱吃哪个？来，老师，咱们看看这个梨。好，咱们看看啊。今天只准备了2种啊，对，是这样的。是，这梨不错吧？那是藕，这是藕啊。谢谢。这个是香水梨是不是？这就是不是，这是小酸梨儿，这应该是。我也不知道这叫什么名字。这是小酸梨儿。对，这够大的。就是我们做5汁饮里面用到的梨到底是哪一种？好的。我来简单说一下吧，就是我们的梨呀，现在就是咱们中国啊，真的是地大物博。梨呢，基本上可以分成4大类。大家现在梨也是正夏季的时候，那么基本上有呢秋子梨、白梨、沙梨，还有西洋梨，还有平常最普通的鸭梨。鸭梨里的上品呢是水晶梨，咱们说的鸭梨的上品多汁，然后呢肉非常细腻的那种。那么还有就是现在这种雪花梨，我们一般来说呢，就是讲究呢。有这个就是说疗效，或者说是我们愿意用，就是说药食同源，愿意用的是雪花梨，就这个呗。对，它可以生津润燥，还可以清热止咳化痰，这性价比最高了，很大，也不贵。对。但是就是还是那个问题，像李然一开始说的，脾胃虚寒的人，梨也是凉的，怎么办？通过烹饪方式改变它的性味。是这样的，那个就是说，平常大家吃梨的时候要知道，它这个梨是性凉的，
虽然很好，但是也不宜太多吃。那么我们怎么改善呢？就是咱们原来的一些这个咱们说的著名的啊，然后呢咱们的演艺界的人士，还有平常的我们的评书表演艺术家什么的，包括医生话说的对，我们主任经常的老是长期要给病人解释，平常的时候回家要做保养，保养咽喉的时候就是煮这个熟梨。把梨呢从生梨呢变成熟梨的时候，它的这种性就温和了很多。但是我们煮熟梨呢，比如说雪花梨吧，这么放进去肯定不行。那么我们可能就要用刀来把它切成片儿。您来吧。那带着那我就皮带皮。带皮哈。带皮，但是它现在都削皮，我建议呢还是带皮。你试试。我试试，来，我给你切一下，咱们放那俩，好不好？好。行啊，你这个这比我强多了，这马上就行了。哎，我觉得这不是刀的事儿，这有劲儿好吗？是吗？这是能力问题。我有劲儿好吗？跟刀有什么关系啊？明明就是我磨快了，放进去就行。可以，没有问题。不用等水开了。没关系的。然后呢，可以呢，我们平常切片儿，切成小块儿都可以。然后我们把藕呢，就是说呢，可以去掉两边，对。然后呢，这个也就是简单。那李然也给我一块试一下。我们把两边切开，然后呢中间要冲干净，对吧？咱们里边要冲干净以后，切成小块儿就行。哎，切片儿也可以。切片儿也很好。对。好的，这家里厨房专家哈。哎呦，我这手指头怎么掉下去了呀？这也放进去。这样的。我们一般的来说呢，就是加上这已经有2个了，然后呢还有呢就是我们的马蹄，咱们说的这个荸荠，这是已经呢我们煮好的这个水，然后呢都可以放进去，这就已经煮好了。这是马蹄水。然后呢还有呢就是芦根，现在呢咱们也越来越方便了，生活也越来越便捷，好多都是鲜品，我们可以用一些鲜芦根下进去，淡淡的小孩子都能吃。是。哎，咱们那就带牢了。其实今天咱们这个顺序啊有点问题哈，像这个呢应该是先下到锅里头去煮。对，还有麦冬。先下麦冬，再下那个芦根儿。大家可以看一看麦冬，大家也都了解。然后再把藕还有这些好煮的梨最后放下去。对。等它一开锅，有个3-5分钟，基本上关火晾凉了，您一喝就没问题了啊。适当的时候还可以放点冰糖。哎，看这个冰糖放这块。咱们冰糖其实也是养阴的，稍微放一点就好了。对。燥怎么办？名家带来改良古方，现场制作，独家呈现。国家级名老中医广安门中医院冯清华教授和他的徒弟曹伟博士做客养生堂，为您诚意奉献名老中医化秋养系列之秋季痰燥。看的是北京卫视由国际知名钙制剂领导品牌盖尔奇独家播出的养生堂节目，本节目是由国际著名健康品牌奥佳华特约播映。现在呢，您正在收看的是我们的国庆特别节目佳节送健康，我们也送出我们这个养生堂的节目的系列光盘，这个系列呢叫做营养与健康，销售热线呢就在屏幕的下方。讲了好多干燥的事儿哈，李然，我问问你啊，除了这个眼睛干，然后口干、嗓子干之外，还有什么特别干？你好好想想。还有，那就得是深秋的时候了。你每天都离不开它，不能没有它。那可不嘛。就是，还有什么特别干？后脚跟儿。这个秋天后脚跟儿有时候也干。对，后脚跟儿也是人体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对呀。除了后脚跟儿以外，还有什么特别干？哎呦，干得你难受呀，这儿挠腮呀，直挠墙啊，特别干。我这不像干，我这像要过去。哎呀，特别痛苦，都影响食欲了。影响食欲，就是影响早起的心情，出不来，哎，特别难受。大便干燥，大便干燥。谢谢李然在这么公开的场合把如此私密的话题跟我们分享。哎，我没大便干燥，我说的是一种现象。其实这里面是有一个中医的道理在里面的，也是跟这个燥很有关系。刚才我们不是说了吗？这个燥邪跟肺的关系非常密切。那肺也跟一个地方的关系很密切。肺与大肠相表里啊。这没有什么，因为稿子上都写着呢。赶快问问两位老师哈，你看我们俩这么一说，是不是大家更容易理解为什么在秋冬季节，尤其是秋天，会有出现一个便秘高发的这样一个情况？是这样的。他刚才说这个肺和大肠相表里啊，这是中医的一个理论，是吧？这个表里关系是什么呢？就是中医这个有5脏，有6腑，是吧？5脏心肝脾肺肾，6腑呢就是6腑主要是消化系统。
统是吧？还有膀胱，这是一个都是一通道啊。人的食物就通过食管啊、胃啊、什么大肠、小肠，最后排出体。这个六腑要通的，它和五脏啊有一个相关性。比如说咱们说，饮食消化，我说脾胃不好，实际上脾呢就是五脏之一，这个胃就是六腑了，是吧？那你这个人肝胆经常连在一起，是吧？这个肝胆怎么不好？这个肝就是脏，这个胆就是腑。按说这个肾和膀胱啊，都和这个排泌尿有关系。这个肾就是这个脏，这个膀胱就是腑。这个肺和谁相关呢？肺和大肠相关。有人不理解这个肺和大肠怎么能相关？它就不好理解。脾胃大家都能理解，是吧？肝胆啊，肾和膀胱都能理解。这个肺和大肠离得太远了。离得太远了，实际上它关系很密切。为什么很密切呢？它都在这个胸腔、腹腔这个之间。假如你肚子胀得很厉害的话，膈肌往上一抬，你喘气儿也会困难，对吧？哎呦，今天撑的怎么了？撑的都喘不上气儿来了。喘不上气儿来了，是吧？对，是吧？它会受影响的啊。比如说你肺炎同时要大便要干的话，那腹部胀满，这个肺炎就不容易好。啊，我们单位有一个医生咳嗽很长时间就不好，最后问大便干不干，他就用点泻药，大便通了，咳嗽很快好了。他有这么一个关系，所以说呢，肺和大肠相表里。是。所以说刚才咱们讲到肺燥啊，肺燥的话，那个它这个燥，它肺燥就是这个干燥呢，它就是全身都有津液都亏了，它不光肺的津液亏，大肠津液也亏了。在另一方面讲这个肺，中医讲肺为水之上源，肺为水之上源，这个源头在这上源。人这个刚才讲肺主宣发肃降，降什么？按中医理论讲呢，这个肺，咱们喝的水，先到胃，然后到肺，由肺再腹部到全身去。所以当这个肺要干燥了，这个大肠也容易干燥。就等于老天爷下雨下的少了，然后分到各个河流的这个水也少了。对，或者是这个你原来就是有点干燥，可能到秋天就会加重。那个干燥，他们好多人还用一个词儿叫肠燥，对，是吧？这就叫肠燥。由于这个肠子菌液少了，这个大肠就容易干燥，我们的肠燥。而且呢，刚才您一说这个肺与大肠相表里呢，其实我就觉得真是这么回事儿。因为我原来看过一个报道，就说人呢早上起来上厕所不痛快，有时候不是因为肠蠕动，他那个蠕动不了了，所以他不痛快，他有的是因为肺就是没有那么大的气力把它推下来了。所以就是说，这个大肠和肺其实关系还是非常紧密的。所以有时候你肠燥的时候呢，你别就是说光想肠子的问题，你应该也对这个肺啊进行一项调理，有可能就把这个问题就都给缓解了。这个中药一般有一个方子叫增液汤，增液汤里边有3种药，一个是玄参，麦冬，生地，这个3味药都是增加人体肠道的水分的。说肠道的水分要多了，这大便就容易通畅了。说中医叫增水行舟。对，把水加上，船就能走了。就像河里有个船，假使没有水，这个船就走不动。如果把这河的水增多了，船就流动了。这大肠干燥呢，我们这个粪便排不出来，我把肠道的水增加一些，增加所以我们就增水行舟，这个舟。不是船就指的这个大便，这个粪便就容易排出去。就这个古代有个方子叫什么？叫五仁丸。大家吃过月饼吧？吃过五仁的。有五仁的。这个中药有个药丸叫五仁丸。五种这个药听着挺好吃的。好吃是吧？里边有松子仁有像有杏仁桃仁白子仁还有这个。玉里仁鱼里仁鱼里仁核桃仁这个鱼里仁都当药用的多，它当饭吃不大行这不保健，就可以用点松子仁。明白了。这些仁类的东西含油脂比较多，就可以这个油脂多了就可以对大便油分大了，油水多了以后就好了。对，所以刚才你拖下来3样法宝嘛，咱马上呢就揭晓这第2样。
就是从那个5人丸里面好提炼出来。对对对，生活当中可以用得上的。快，哎，来，我再给大家伙儿来揭晓一下我们第2件今天给您带来的这个非常好的一个保健食品啊！来，咱们准备好，3、2、1，走！哎，哎，八宝粥一样哎。对对对，啊，这个要说起来就比刚才那个糖时候点儿了，那就是1碗水啊，这个见点干货了啊，这个是，这是我做的哦，这是您做的哈。这样，我们哎呦把食材拿上来，让陶老师给介绍介绍。行，好不好？咱们逐一来给介绍介绍。这个做粥啊，大家都会做，特别简单，而且其实粥是最好的养阴的东西。没错。那么昨天呢，我就先做的什么呢？放了一点银耳，然后呢，刚才主任说过的5仁儿，这里边呢基本上全都有，全都摆在这块儿了。这是白籽仁儿，这个特别细小的啊，特别细小的。有小米粒，有那个这叫什么呢？像大米吧，比大米稍微小一点。这是白籽仁儿。哦。这个呢是桃仁儿。桃仁儿。这是桃仁儿。这个呢就是我们入药用的玉里仁。用玉里仁，但是一般呢我们食疗上很少用。主任说我们可以把它换成的是松子仁儿。好。松子仁儿，然后这个是杏仁儿。然后最后呢，这是大家都知道，这核桃仁儿，核桃仁儿。然后那您这些个仁儿，像这个还有这个，这都比较少见。药店就都能买到，是吧？可以，没有问题。但是一般玉里仁我们就不用了。其实其他的4个仁大家都用。然后呢，那个桃仁、杏仁，然后呢还有呢核桃仁、松子仁都能找到。好。那么平常呢，我把那个就是银耳做差不多了，温水泡完了以后半个小时煮一煮，甚至于我拿高压锅压一下，然后呢那个谁呢让它粘稠一点就可以了。然后加入米，然后呢桃仁、杏仁、白籽仁和这核桃仁都把它弄碎了，放进去以后慢锅炖就行了。炖多长时间？差不多1个小时。然后呢，因为用砂锅嘛，我们都是用砂锅煲1个小时，然后呢差不多收一汤，然后呢变成粘稠了，比较好的养胃的。我里边稍微加了一点点江米，就可以了，是很简单。这看着就挺有食欲的。就是他们就是在这个整个研究的过程当中哈，那么多的大夫，那么多的方子，就包括这些食材搭配都是怎么记住的呀？我在想，这是说了好几遍了，我也没记住哪几仁，你复述一遍哪几仁？有那个核桃仁儿，桃仁儿，然后杏仁儿，然后还有那个松子仁儿，可以用对松子仁儿，我都说4个了，您再说一个，您也说一个啊。说4个。白什么仁儿？白对什么仁儿啊？白什么仁儿啊？怎么记得住啊？这个我们中医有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基本功，叫汤头歌。就像诗一样，7言。7言句啊，要背1个歌啊，要一个方子要背1遍，要背几百个，要背，都是那些中药的配伍，是吧？对，这个背唐诗要背什么？唐诗要背200首吧？干中医啊，不止200首。是，其实那些个药名我也能背，真的。桃仁陪着杏仁睡，2人就睡在檀香床，睡得3更，焦白的夜，胆大的木贼跳过了墙，金毛狗叫汪汪，有路送信给丁香，人参赶到了大堂上，这个佛手拿起了干草棍，是棍棍打在陈皮上，打的陈皮流鲜血，一件件的木瓜上，什么大红丸、小红丸，狗皮膏也贴风寒，有心接药名往下说，只可惜说到了名也说不完，这咱们也行，月月，你以为就你能说中医？我也行，都是药名里面。这好棒！这是你在天桥那边，就是我这挺学术的一事，你怎么弄天桥去了呀？他这是一什么方子呀？他这个说完了以后，这还不是方子，桃仁陪着杏仁睡，对，百药歌，百药歌。对了，里面全都是药材的名字啊。对，所以你记不住，这对我都很简单。再来一遍，这什么人？这个就没背过这个。王老师有什么歌诀给我们展示展示？这个大便干燥在中医啊就特别重视，看病的时候啊，一般的情况，不管你是特别是你心脏不好啊，肝脏不好啊，或者呼吸道有疾病啊，那都要问问有没有大便干燥。大便怎么样？大便怎么样？说中医有一个十问歌，我们的十问歌。十问歌，你能说十问歌吗？应该可以。1问寒热，2问汗，3问头身，4问便，5问饮食，6问休，7龙8妥俱当咽。还主任您在。9问救病，10问阴，再兼服药参金变。对，其中它就有问大小便的情况。这个
这个不管什么，你说刚才讲，你呼吸道不好，问问大小便啊，你心脏不好，问问大小便，是吧？都要问大便。所以中医对这个大便的情况特别重视。中医《内经》上有一句话叫怎么叫破门为五脏使？这个破门是什么呢？这咱们知道有贲门。有幽门，是，有阑眼那个地方，中医叫那个大肠和小肠接着，中医叫阑门，这个肛门叫破门，叫破，叫破门。这个破门为五脏使，它和五脏都有关系，五脏关系。所以说我们中医在看病的时候都要问一下，一定要保持大便的通畅，或者大便腹泻也不行啊，特别是危重病人，我们就更要注意这个腹部。大便通不通，腹部有没有胀满？如果腹部很胀满，大便又不通，它对各个脏器都会有影响的。明白了，明白了。这就是五仁糊哈，谢谢两位。肚燥引发各种肺腑疾病，秋季如何调理情志？名家带来改良古方，第3件宝马上揭晓。国家级名老中医广安门中医院冯兴华教授和他的徒弟曹伟博士做客养生堂，为您诚意奉献名老中医化秋养系列之秋地痰燥。记住，我承认我记性不好，我们来看大屏幕，来看看。中医问诊10问歌，也学点好玩的。对，1问寒热，2问汗，3问头身，4问便。你看第4问。就问到大便的问题了，这还挺靠前的。对呀。对，所以这个中医啊，刚才我说就是必须，对于有些像呼吸系统疾病、肝脏疾病、心脏疾病，我们都要重点的要了解一下大便的情况。我遇到这么一个病人，在有一天上午我在出门诊的时候有个老先生，大约有70来岁，就在我这个诊室里看我看病。我看了几个病，我说你老先生你有事吗？他说不慌，等一会儿你看完病我再跟你说。等着我看完病到中午，中午将近12点了，我说你有什么事你说吧。他说我母亲身体不好，想请你去看病。我说你今年有多大？我今年70了。你70，你母亲呢？90多了。这样下午4点多。我开完会，然后就带他家里去给这个老太太看病。你看老太太那时候大约有95、6了。哎呦，高手。什么病呢？大便不通。有多少天不通呢？有20多天不下大便。哎呦，这人呢糊涂，你听肺里气管也不太好。我说你上医院吧。他老太太不去。我说你再不看这个大便不通这个将来就也很危险，是吧？这个而且肠子蠕动再不吃饭，我说这个就对生命会有影响的。我说你还是动员他去医院在家里不保险，他不去老太太还是说什么也动员不了。那我说我给你开2副药，如果大便通了，就咱们算碰上算好。如果大便不通，那你还上医院还上医院。这样我就给开了一个什么呢？就是增液汤刚才说那增液就是增液汤。增液汤呢里边就有玄参生地麦冬，另外再加点就是这个泻下的药加点通便的药。结果第2天来电话了，他说母亲很好，便已经通了已经通了。这个老太太呢后来又病过一次，又去我给她又看，活到101岁。活到101岁很好一个。好，您瞧瞧，就这么一个方子就让咱们这应该叫奶奶这又增寿了不少年。所以说这个对症下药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儿。而且健不健康，吃得下，排得出，这绝对是金标准。刚才这2宝都已经展现过了。不是3宝吗？是，还有1宝。还有1宝是什么？您等会儿。我等会儿。着什么急呀？真够燥的慌。不要着急，来看大屏幕来看这个字儿跟你有没有关系？跟你有关系吗？愁。我觉得好像不是，我们认识这么多年，我没有见过李然发愁。是，就长了一个没心，不是，就是长得就是特别天真无忧无虑。最近反正还行。我倒还真是没什么发愁的事儿。是，我们来仔细看这个字儿，为什么在这
这个咱们的国庆特别节目的时候，把这个字儿拿出来，仔细看哈，把这个字儿拆分一下，就跟我们的这个秋燥有关系了。上面一个秋，下面一个心，是吧？秋心。秋心啊。秋心。秋心是什么意思呀？就是秋心啊，一到秋天，心情是不是就稍微不好啊？我们再看一张图，对啊，而且秋天的落叶很多，我们来看看，其实落叶是很美的，但是关键是从你看的角度出发哈。对了，大家看到的不一样，比如有的人看到啊，金黄色的叶子很漂亮，比如咱北的香山，是，对吧？红叶哈，其实香山的红叶都疯了，都疯。枫叶都红了，反正就那意思。红叶都疯了呀！这什么主持人呀？这个我是觉得啊，我觉得刚才您那句话说的特别好，就说秋天来了哈，确实有这么一个词儿叫悲秋。但是呢，秋天到了，其实呢还是根据个人您看这个秋天的角度不一样，这边就好，那边就不好。还不是这个角度，有些人可能感觉秋天来了哈，万物萧条了，满地的落叶，觉得哎呀，弄得心情特别的不好。但是其实您从另外一个侧面想想，秋天来了，水果全都熟了，丰收了，吃吧，哎，心情一下又好了，对不对？所以就每个人他看待这个事物的角度不一样。所以刚才问我说你愁不愁啊？我想我怎么说这个问题。因为好多人都说悲秋，我要说我不愁有点不应景，但是我一到秋天，我一想，哎呦，葡萄啊、哈密瓜呀、大苹果呀，我真是不愁啊！哎，您怎么了？哎呀，红叶都疯了，同志。哎，我也快疯了，赶快问问哈，就是这个季节，尤其是到了秋天跟冬天，你知道在秋冬季节，尤其是在国外北欧的国家，它的这个冬天、秋天什么都特别冷、特别长，疫症的发病率是非常高的。自杀率也是直线上升，你必须要承认，人是自然界的一部分，就是这个当天气有变化的时候，人的情绪是会有变化的。对，是不是有这种秋天的抑郁产生呢？是这样的。这刚才咱们谈啊，是谈秋燥，这个也是秋季啊，就是这个对人体的这个秋燥怎么去养生，怎么去这个运燥。实际上秋季养生啊，它除了运燥以外，还要注意情志的养生。中医讲的就是中医养生啊，叫根据不同一年四季不同的气候特点去养生。这个在中医内经啊，大家知道中医这个经典内经上专门有一篇文章，就叫四气调神，就一年这个4个季节，根据4个季节不同气候来调节人的精神，调节人精神。比如说到冬天，说冬3月此为闭场，要早睡晚起，必待日光。这个冬天要早睡，起得晚一会儿，太阳出来以后再去活动。这现在也是这样哈，说得很对。上冬天特别早在晨练了。对。到春天就不行，春天这个春3月此为发陈，他说这时候万物俱生啊，这个人啊有好多思想想法，我一年之计，我今年要干什么有了这个你不要去抹杀它，要鼓励它。这都是养生的方法。到这个秋天就不行了，秋天呢，应该早睡早起，与鸡俱兴就鸡打鸣了，你也起来了要使志安宁，要使你这个精神啊要平定下来，以缓秋行，以缓和秋天这种气候对你的影响。这个说秋刑，这个刑法的刑，过去这个古人那个犯罪的要砍头的是吧？对。什么时候啊？都是秋后问斩，叫秋后问斩。你看这个对这个古人还要这个处死刑也要按这个季节去来说秋后问斩，所以有很多这个词汇啊，刚才说了有描写秋天这个美丽景色的哈，秋高气爽，对，天高云淡，金秋什么飘香，金秋还有什么丹桂飘香，金秋10月。我这小词儿还挺丰富。今天发挥的特别好。是但是也有描写秋天不好，秋风扫落叶。秋风瑟瑟悲秋之类的。秋风扫落叶。对，这个古人常说这个秋天西风吹，是吧？树叶飘零，多肃杀之气。这个肃杀的肃就是严肃的肃，这个肃字专门指秋天来的。大家读过这个什么哪个国家事儿多了，什么哪儿多事之秋，多事之秋，真聪明
这个诸葛亮还有个《出师表》啊，出师表是先帝创业未半，而中道丰足，是称天下存亡危机之秋也。就说很危险，就把这秋天描写的非常悲惨，很悲惨也很关键。很悲惨。说这个在这个自然界啊，也有这么这个秋风扫落叶人啊，这个触景，特别老人触景生情，是吧？那有点容易犯愁。这个西医有个疾病就叫季节性抑郁症。季节抑郁症，季节性抑郁症呢，就一到秋末开始，还得秋末啊，天气凉了，这个情绪就开始发生变化了，情绪郁郁不乐，失眠啊，这个心情不好，健忘啊，这些症状都出来了，都到秋天就为什么呢？就是这个秋天这个日照的时间就短了。温度就降低了，这个温度和光线的强烈对人体身体有影响，有影响，所以说这个抑郁症这时候就容易发生抑郁症。所以说刚才这个月月说的，在这个北方地区是吧？它就抑郁症就自杀率就比较高，没错。所以这个有些这种抑郁症呢，到夏天它就会改善，到夏天就好了，一到秋天就犯病。明白。还是应该及时调整自个儿的心态，多点户外活动。对，其实不是这个，就是调整心态。我这有一个真实的例子啊，就是我们单位一大姐，我们单位那大姐呢，每年一到秋天，这种抑郁的情况就特别严重。为什么呢？她也不是为什么，就是刚才说的，她可能看着受自然界影响吧，就每年一到秋天，她就特抑郁。对，但是有一年秋天。我们涨了点工资，单位给，哎呦，那年秋天没事儿，特好那年，哎呀。所以这个第3件宝贝是1沓人民币，是这意思吗？反正我建议以后到了秋季的时候，咱们是不是就应该每年1次涨工资？来去看看是不是？看看啊，看看是。哎，这是今天给您带来第3件宝，马上揭晓啊！压轴的。准备好了，3、2、1。走，又不是人民币呀！我觉得这卖相不太好哎。哟，这热巧克力，这味儿。哟，这中药这肯定不是热巧克力，这不是，这可不是药食同源了，这就是我都闻见了药汤子啊，这是这样的什么药啊？这是五郁汤啊，五郁汤，抑郁的郁。哦。咱们今天说的3个五了哈，第一个是五汁饮，是吧？第二个是五仁糊，这是通大便的。这个五郁啊，解郁的。这个郁啊，中医讲有5郁6郁的，就说这个在古代啊，有一个方子，就是在这个金元时期，有个医学家叫朱丹溪，非常有名啊，我们叫金元4大家之一。他有个方子叫越鞠丸。越鞠丸，越鞠丸呢治疗人的有情绪抑郁啊，引起的这个饮食不好啊，容易上火这么一个方子叫越鞠丸。这个越鞠丸呢，我们就是作为养生，它那个大部分是药物性比较多，说我们就在这个越鞠丸基础上，我们改造了，按自己的按平时这个用药习惯呢，就改成五郁汤了。这是在古代的这个越鞠丸的基础上这个化材改的。其中第一个是香附、归竹叶、山楂、陈皮。为什么把香附放到第一个呢？这个人呢，这个抑郁主要是气郁，生气中医讲百病皆生于气。这个气香附呢作为理气，中医这个气要郁了，跟着就血就容易，就是肝气郁结，拿这个通开。气郁的容易血瘀，是吧？气为血之帅，对，血为气之母，是吧？气推动血行，所以后边就跟着这个当归了来活血了。中医讲气有余便是火气多了，你这个抑郁多了容易发火，就容易产生火，就心烦起火，加猪叶，这个猪叶能够清心。清心除烦，清心除烦。这个抑郁以后影响脾胃消化，对吧？对，因为脾胃消化就吃饭不香了。是。我们叫食欲。加点山楂，开胃。开胃，对，开胃。脾胃不好呢，容易化痰生湿，是吧？用陈皮既能燥湿也能化痰。说这个五郁汤，这么来的，就这么结构
我们只能说把这个方子开给您，如果您需要服用的话呢，一人一方，要去问大夫。对对对。我用多少克香附，多少克当归，因为每个人的情况都是不一样的。像我不怎么抑郁，我用的就少；他特别抑郁，他可能用的多。我就打一比方我打一比方，对对对。他山楂就不用吃了，他就不用吃，不用吃山楂了，暂消食。对，有人抑郁吃不下东西，有人抑郁特能吃东西。对，所以就因人而异。但是我们要推荐给大家一个在生活当中立刻就可以用得上的简便易行的代茶饮的小方子，这个就简单了。那太好了，是什么方子呢？这个就叫合欢花，合欢花，这是合欢花，这是合欢皮。合欢花就是有棵树，有种树叫我们行道树上有叫芙蓉树，咱们就是榕树，平常的行道树的榕树。这个榕树这个花呢，就有安神，那个解郁，能悦情志，能让情志高兴的这么一个，就是这个合欢花。这个合欢皮也有这个作用。如果这个人啊有抑郁，关节有点疼痛，那就用合欢皮。这个煮水喝很好这个比较安全。这咱自个儿家里就可以熬着喝。对。而且对它的形容特别有意思，叫安五脏和心志，令人欢乐无忧。哎呦，真好！哎呀，这是这个合欢花有这个功效。对。那我要是泡茶用合欢花还是合欢皮呢？一般我们用合欢花的比较多。用花多哈。比较多。这个合欢花，你看它这个纤维比较细，有时候这个细的，有时候要是直接泡的话，可能影响到嗓子刺激，可以包起来，用个纱布袋包，这个解郁啊、安神啊，甚至包括失眠啊都可以。那咱们今天是不是应该说完了这个让大家伙欢乐的药材之后，咱们真的应该让大家伙欢乐一下？怎么欢乐啊？那咱们得来点，咱们不能老嘴上说好听的，咱是不是得来点实际行动啊？佳节送健康，佳节送大礼。大家伙儿过节了来看咱节目，咱是不是得回报一下咱们的热心观众朋友们呀？好不好？那我们就送2份礼物。好，一份呢是我们的节目光盘，还有一份呢，我们来看，给大家放这儿了，伊利提供的舒化奶1箱。对了，咱们就2道题，紫汤小烤。行。那个这边的观众大家听好了啊，我这第一道题是，刚才呢我们有3个5，那么咱们先说第一个5汁饮里边都有一些什么？大家能记得住3个以上就算对。好，来给那观众。荸荠、梨。那2种您还能再说说？鲜芦根、麦冬。好嘞，好。来大妈11快乐啊！谢谢， 11快乐。这边的观众呢，我来提第2个问题，就是刚才我们在这个讲座里当时说过的，养生堂里说过，这个燥邪分2种类型。是哪2种？秋燥分2种类型，应该是温燥和凉燥。对，好，回答的特别正确啊。颁奖。但是那个您要吗？您不是，我听说您喝牛奶过敏。谁说的？行，来，我们这大姐。祝您节日快乐，谢谢。来节日快乐好。节日快乐！所以邀请大家明天同一时间继续关注北京卫视养生堂国庆特别节目，大家明天再见。明天见。